大家好，我是民建联的黄英豪，我代表俊秋界啊。但是同时我在上个礼拜亦在北京开完全国人大的会议，大家有没有留意到呢？全国人大会议上我们通过了国务院的机构改革方案，其中最主要呢就是科技部门改革、知识产权部门改革，连同大数据局的改革，同埋呢金融部门的改革。我先集中讲下科技和知识产权。大家都知道，我们香港现在由政府去到民间大量的投入，希望我们提升我们国际创科中心的地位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怎样保护好知识产权是非常重要。这个知识产权不只是香港，而是希望可以在内地使用。所以这个大湾区之内，知识产权部门是会设立这个叫做知识产权的检察办公室，这个是会维护到我们的知识产权在内地将来的一些行使。大数据又是一笔非常庞大的财富，因为大家明白大数据可以为工商各界和政府部门利用，以至于提高大家的效率和带来很多的商机。所以国家的数据局的成立，我相信会令到将来数据跨境互联互通会为我们香港带来很多的机遇，所以我希望大家密切留意，我亦都会经常向大家报告的。